小邓抓猫只抓好猫，兄弟们，今天我就不带大家抓猫了，今天带大家看一只咱们店里面售后的一只猫，就是这一只，现在已经在这里躺板了，现在死啦的。它是接回店之后，然后就有了猫癣，因为南方嘛，就是前段时间还是比较潮湿，所以说就很容易长猫癣，给它洗了2个药浴，然后也再给它上药，现在几乎已经好了，而且你们几乎就看不出来有猫癣。最开始过来的时候是没有，然后到我们店里面第3天、第4天的时候，准备给客户发猫的时候，身上有猫癣了，我们就跟客户及时沟通，然后说就是给他洗完药浴，把这个猫癣弄好，再给他发过去。然后那个客户也是非常的理解我们，就直接说小邓你就处理吧，处理好你再给我发过来。这个客户的话，他是在广东深圳那边，正好的话过几天我也要去那个广东深圳收猫，所以说正好就直接把这只小猫给他带过去，送到他家，是一只银狐斑的小公猫，脸板的话也是比较不错的。哎呀有，你也怕高是吧？好，我给你放进去啊。这只猫的话，它的性格跟胆子都是特别好的，尤其是胆子很大。这些视频没别的，就是比较感谢这个客户，他的话是比较理解我们，因为小猫确实收回来的时候我们检查了没癣，然后在店里面待个3、4天就有癣了，因为比较潮湿，太潮湿了就很容易长猫癣。但现在还好，因为现在已经比较干燥了，接近夏天了，就过几天去广东收猫。如果说屏幕前有广东的养户，你们家里面有小猫出窝的，咱们可以沟通一下，看一下要不要多收几窝猫回来。最近的话，其实猫还挺多的，我也预定了差不多10窝左右，就是还是不够大，可能还过个1、20天，够大之后我就会去他家收，然后拍视频。我跟养户已经谈好了，我也有在尽力的去给大家收好猫回来，也会让大家看到咱们收回来的猫饲养的环境、品相，还有它吃的猫粮啥的，就你们完全就不用担心会收这种什么后院猫啊，饲养的环境很肮脏啊什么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小邓抓猫只抓好猫，今天就不抓猫，过2天一定给你们抓好猫回来，拜拜。